触须那么长，直接缠过来，跳到那个海里面，我就像是……我想写高兴的事情，我老婆生孩子了。我老婆也生孩子了。对对对啊！不是，是同一天生孩子。对对，刘先生，我们受过严格的训练，无论多好笑呢，我们都不会笑，除非忍不住。